们是用软陶跟织布做一个研发的一个新创的东西。因为我们原住民的天性是跟大地共生共存，所以我们用软陶的这个材料去做成一个地球系列跟大地系列的东西，来表现出我们原住民是在这个土地上是跟这个土地是一个和好的一个角色。这个食物的由来就是一般我们出去工作或者去打猎为了方便携带东西，然后里面又有包猪肉小米，然后我们去打猎的时候就很方便。婚丧喜庆，婚丧喜庆我们都包这个东西，尤其是结婚的时候，去跟对方谈这个婚事的时候，一定要包吉拿富然后把这个婚事谈完了以后，一定要把这个东西分享给那个在场的所有的人，还有那个我们丰年祭一定要有这个食物，没有这个食物的话，好像就一个丰收嘛，丰收就是要做这个东西来庆我们一年来的辛苦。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南市政府为在台南建立推广原住民文化重要的核心据点，正积极进行筹建原住民创意中心计划。除了硬体建筑工程部分，同时也为建构原住民族特色商品行销做准备，像是委托专业团队办理人才培育、产品研发、营运辅导及品牌行销等工作，开拓原乡地区生产的各类产品，并规划可在都会区上架的通路，期盼借由原住民族的特色商品，让大众更了解原住民族文化的美。我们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那非常感谢嘉义药理大学以及我们台南市原住民事务委员会，大家一起携手合作。在台南虽然没有原乡，但是我们有许多民众、原住民朋友们，他在各个地方，所以我觉得很乐于，也很感谢，也很希望能够看到原住民文化能够让更多人认识了解。那其中有许多产品是非常好的，不但具有文化上的意义，而且还在现代的这个放在商业的角度来看，也是非常具有竞争力的。所以就看我们怎么样去诠释和发挥。所以很期待看到我们台南市的原住民，他有更多新的好的产品发表。我们也要把这个地方当做一个培训基地，能够孕育出更多好的这个具有创意的，不管是人才还是产品，我们拭目以待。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你好，我是冠贵，欢迎收看11月25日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今年东京奥运两位来自咱台南的亚当选手方婉玲甲陈柏任优秀的表现，让人印象深刻。为了持续培训选手，挑战2024年的巴黎奥运，几乎每下一再会资源做选手的坚强后盾，让会当安心准备为台湾争取公赢。台南亚当好手方婉玲、陈柏任在2020东京奥运会上表现亮眼。为了力挺两人再战2024巴黎奥运，台南市政府所成立培育优秀运动选手专户，这次捐赠就是由台南市义载会捐助300万，作为选手训练补助金，希望会当让优秀选手会当在无后顾之忧，专注在咧训练上，会当再度为国争光。在冬奥里面为我们台湾争光，为台南争光2位选手。那我们实在是非常的谢谢他们，那也希望说他们能够接下来能够在2024巴黎奥运里面能够有更绽放异彩。那目前为止他们都已经在所训国家训练中心在备战了，要让他们没有后顾之忧，能好好的调整自己的身体状况，还有心理状况。那有赖于我们义载会各位好朋友，大家齐心协力大家都是共襄盛举有这个机会来
这个培育我们台南的子弟来有一个这个机会，让我们台湾站上国际舞台，也让他们没有后顾之忧，专心的练习。亚当选手陈柏任除了对着市府以及义载会大力赞助表达感谢，另外也替其他的选手发声。其实有很多地方，很多那种基层的运动选手都是，他们的条件、训练条件跟训练的那种资源，可能需要被大家去关注，因为有些人可能是身体条件还不错的选手，只是他们的资源上可能没有我们这些比较高端的选手的资源来得多。我觉得这些问题上，或许他们应该需要得到一些比较好的资源。教育局表示，为了更加有效运用企业挹注款项，市府设立的台南市政府培育优秀运动选手专户，并订定专户管理以及运用要点，以方万玲以及陈柏任为例。自8月起到2024巴黎奥运举办为止，每个月将会领取3万块的培训补助金。市府未来也会持续照顾并培育多个运动优秀人才，并积极媒合企业资源，透过公司协力，营造更友善的训练环境，让选手会当安心训练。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斯卡罗原作作家陈耀昌医师为了支持学校本土教育，特别捐赠1000多本的作品给台南市各中小学，希望透过轻松活泼的作品来帮助学生对台湾历史有进一步了解。25号上午，台南市教育局为着要感谢斯卡罗的原著傀儡花作者陈耀昌医师对学校本土教育的贡献，特别伫市府召开记者会。陈医师本身是会肿瘤科的权威，本身伫台南出世，对台湾嘛有真侪爱戴，并伫2012年到2022年10年的期间，陆续出版真侪以台湾历史为主题的小说。那尤其对于台湾史这个台湾史这个领域可以说非常的有研究包括伊对2012年到2021年今年总共12人呢写5本册第一本包括《福尔摩沙山竹记》另外一个傀儡花我讲过那个狮头花另外还有一个科兰苦练花还有岛之西那这5本册拢是咱台湾史为主题写的这个小说小说看起来拢较那个平易近人容易阅读，但是从过程当中也当走过咱300几档的在台湾的历史所以这种的那个表彰的方法，那个描述的方法，我想很有特殊性陈医师希望透过小说来，让更多人会当对台湾的历史有更深入的了解，并特别捐赠1000几本的著作，给台南市所有的初中甲国小，嘛特别伫记者会现场来举行捐赠仪式。这个事实上呢，我们的历史教科书因为最近当然很有改善了，可是总是不能把这一些故事写得很清楚。我觉得这些故事是很动人，而且呢，这个你看完以后呢，你会觉得说，身为台湾人呢，我们的祖先有这样的一个关农的传统，我们应该去了解，应该去注重，应该去记忆下来所以我希望说，把这些诗呢，能够在这个漫画版，这个其实大概小学就有嘛然后呢中学然后高中、初中然后大学都可以有这些诗可以看得到，而且呢民众图书馆也可以在民众图书馆可以借得到，所以我觉得这个今天呢，我们觉得这个举动呢非常的有意义，希望能够推广这样的一个台湾的历史教育。活动的最后嘛，由教育局长郑新辉代表台南市来颁发感谢状给陈医师，感谢陈医师对学生伫本土教育的重视甲努力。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迎接12档一颗的建设大典，日前迎接有共43尊神明日节，将伫国历11月28来起工，正式进入建设。到时家家户户拢会点灯结彩，准备迎接这场宗教盛事。起建伫咧清朝道光时期的本燃料雕形宫，长久以来一直拢是地方的信仰中心。今年辛丑年轮到12档一颗的建造大典，
为了迎接这场盛事，庙前的普渡坪也已经架设好，灯果也架好啊。就连有奖交杯景的时阵，庙方也用大轿去迎接回来，展现出庙方以及有奖的用心交杯，以及对着建造大典的慎重。本啊了雕形奖12档一期，会用5条基安成就。今日受了本啊了来普安祖师杨洪武帝、杨府太师的圣旨，来邀请各有为奖42庄头，遵照鼓励有8台。大桥、金狮镇、护驾，请来按本啊了雕形奖来参照，来祈安护境，会当互大家平安顺利，会当祝愿国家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今年受到疫情影响，真侪活动拢停办，但庙方认为受到众神明保佑，目前活动的进行一切顺利。咱即届即个新天会建设吼，因为即个疫情的关系吼，咱头咧做即个工课吼，阮也做甲战战兢兢吼，所以阮伫咧2月、3月即阵就播出即个即个九大主会，然后来播即个道场，最后阮拢真顺利到即阵，各有奖吼，即个新春来斗3工吼，咱即个新明大家新威显赫互咱。做到即阵安尼吼，即个工作拢真顺利啦，那感谢着咱即个新春来斗3工安尼互咱即个疫情安尼慢慢袂去，互咱即个建设让咱真圆满。整个建造大典将伫咧11月28日起鼓正式开始，一直到12月9日下定果可以来圆满结束。庙方也邀请全国善男信女做伙来雕形宫参拜，保佑平安顺利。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台南除了有众神之都的称号，更拥有丰富的艺thuật文化。今年拄好是西港庆安宫乡科年，伫文化部支持，市府以西港乡科组织的艺thuật加庙宇的民俗文化，伫小龙文化园区规划全新艺thuật的展览馆，25号正式开展，邀请民众做伙来体验。伫树仔脚白鹤亭加白龙庵如成朱景等的家长表演，为分段乡路所谓定发的艺thuật展来展开序幕。由市长黄伟哲加文化内容策展院的董事长以及这位宫庙民意代表共同来剪彩，为小龙文化园区台南艺thuật馆的展览来开幕。请用解，台南艺政馆正式开幕。我们现场的朋友，一个热情的掌声。台南是众神之都，也是义政之都。对于我们义政的一个文化的发扬，在我们先前的义政嘉年华已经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结合，把我们传统的义政不管是文武政尤其是武政跟我们当代的艺术这个大舞台的展演，能够有一个非常非常这个和谐，而且非常不汉格，而且不会卡卡的这样的这个结合，也让许多市民朋友们还有外来的朋友们都能够看到我们传统义政之美。好，那非常谢谢文策院跟我们文化局，我们将来也会朝这个方向，一直让我们的传统义政文化跟当代文化做一个很好的结合。文策院透过容积截取这个新的数位内容的设施跟技术，一起参与了这一次的展览。那台南一直是既传统，然后又透过逐年的各种艺文活动，让它展现了现代化的另外的风貌。这个两种很不一样的时空交错下，透过策展人，透过中研院的社会文化科学的研究，再透过现在新的数位创意的技术，让展览、让文化生活有了全新的面貌。我想这是从市政府到文化局跟文化内容策进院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就是希望让台湾的文化生活更丰富、更迷人，以当代的样貌呈现在台湾民众跟全世界民众的面前。这届展览以台南乡科艺thuật的展舞加 GIS 设计的资讯为主，
由国立台南艺术大学甲文化内容策展院来合作，结合传统的顶头技艺、视觉艺术、甲文化科技等，利用阿凡达动态的捕捉技术，以及对法国引进亚洲只有2间的虚拟摄影棚，甲4D 的动态立体模型的技术，打造浸润式的影像甲空间的体验。我们跟在台北的文策院 4D View 的 IP 实验室呢合作呢，把我们的家将团，把我们的这个白鹤镇的艺师请到台北，在摄影棚里面呢做了实体的这样的一个数位的影像的截取。那么在这个截取的基础上面，我们可以更清楚的看到这个正式的变化，还有艺师的身体的这样的一个姿势呢，那另外结合了这个 motion capture 动作捕捉。还有我们庆安宫呢，这个香科，虽然中断了，但是我们也实拍了10几个阵头的这个开馆的这样子的一个内容，把这些内容结合起来呢，我们希望艺政馆能够去呈现出台南艺政文化最新的这种视觉形式呢，让过去我们不熟悉的这种空拍下面呈现的这种正式的变化，因为它其实每一个正式都有不同的名字，还有艺师的身体的这样的一个姿态，那么都能够透过黄明宏老师他的指导，还有中研院 GIS 中心的这个洪银发老师的指导呢，我们把地理的、把空间运动的、把身体姿势呢结合在这个视觉的界面上面。除了4D 的影像，另外主办单位佮邀请青年设计师谢永成为这届展览的视觉设计来敲刀，画制了20组用色强烈、大胆的视觉意象的海报，兼顾传统佮现代的风格。伫开幕后连续2个周末，主办单位嘛将伫小龙的户外剧场演出精彩的表演，欢迎民众踊跃前往参观佮体验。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先歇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伫资讯复杂现代真侪假消息拢存在伫咱四周围，所以无论倒一个年龄层，拢真需要培养媒体素养能力，避免受到错误资讯的危害。所以总家宽屏相助车团队持续巡回做教育宣导，这回来到北区中老社区，用轻松趣味的方式，甲长辈座谈，做伙对抗假消息。这群来自钟楼里65岁以上长辈，有家庭主妇，也有退休的公务人员和老师、校长，算是社经地位平均、教育水准较高的区域。所以中嘉宽屏双子星团队在分享媒体识读过程，大家都很认真。特别听到如何分辨假消息的8步和查证的软体，都纷纷拿起手机来记录。相对的，有奖征答互动也相当热烈。注意，就是有些耸动的标题要吸引人注意，这样才可以点进来看。辨哪一种是真正的讯息，哪个是假讯息。而且我们社区的居民里头，大部分都是老一辈的，他已经跟一般的话语生活上已经有一点距离了。所以说，可能他们有时候现在听听可以了，但是没有还深入到他的脑筋里面。他在看的时候，可能还是会有一点分辨，不会真正的分辨出来。我总觉得说，叫我们去听看听，媒体的自制力也很重要。常常是他们看图说故事，然后来误导我们看图说故事，所以媒体很重要。就这个课让我知道要怎么去辨别，让我知道要怎么去 stop 那个停止那个假的信息，帮助非常的大。根据国家发展委员会针对各时代网络真实性查证的统计，
65岁以上民众完全不会查证人数占60%是最高，所以这种媒体素养的教育，正是长辈较少接触也是所需。乐龄教育也不是大家印象当中唱歌跳舞等兴趣娱乐，防止诈骗、安全用药等生活的安全更是重要。毕竟活到老学到老。里民跟我们的民众，他们时常都参加这一些讲座，只是讲座的内容不一样所以说他们都蛮配合的，而且蛮新鲜感的，他们都比较会好奇所以说他们参加过的这个讲座是蛮多的，所以说他们也是希望从这些讲座里面获得一些他们的一些有的知识，就对，尤其像这种有线电视的讲座，他们是从来没有遇过，对，所以说他们会觉得比较新鲜。就因为现阶段长辈较难做到分析和批判，能够做到收到讯息不立刻分享转传已经很不容易，所以中嘉宽屏将持续和社区和医院卫教团体合作，透过课程一起来对抗假消息。记者郭文吉、刘品言台南报道。受到气候变迁影响，全球拢积极进行能源的转型，并且推动再生能源。除了2019年，咱台南启动阳光电城的政策，发电量已经是6都第一。另外，咱嘛大力推动能源政策，带动学校的能源课程，其中博爱国小就摕下112度能源教育标杆学校的金奖肯定。面对全世界的气候变化，各国咧推升绿能并降低碳的排放量。台南市长会特嘛积极伫咧再生能源的部分来大力推动，并伫咧2019年来启动阳光电城2.0的计划，透过太阳能所发出的电量为全国6都的冠军，并伫咧明年度台南市学校太阳能所发出的电量卖达到1亿5千万度。是这个所谓节能减碳再生能源，那另外还有怎么透过这个我们个人的一个日常生活呢，来这个减少碳的排放量。那碳排放这个大家最近在媒体上也看到一些新闻事实上很多科技业的一个龙头，比如说像我们熟悉的那个苹果或是微软其实他们都是带头。那么他们的工厂未来，他们的公司生产产品未来呢，所谓跟他们合作的厂商，如果能够做到这个零碳排放的话，他们才是他们主要的合作伙伴。所以大家在努力那么营造一个一起为这个地球避免这个暖化那么所做的贡献。随着市府对能源转型的重视，进一步嘛带动学校发展出能源再生的课程。为伫咧台南市东区的博爱国小，嘛透过设计绿色魔法屋，来得到经济部能源教育标杆的学校金奖。小朋友保护小朋友的那个一般的地垫，对，巧拼垫，然后就靠着换这3种材质，然后用照度还有温度，然后我们会放在太阳底下，让孩子观测，去最后根据实验结果去了解地板材质还有开窗的方式对房屋的温度跟照度的影响。然后这个实验做完了，因为这是标准的实验器材，然后我们就鼓励孩子做他们自己的。那我们就是用回收的影印纸箱，然后孩子要自己去设计开窗。另外，针对学生心理健康的问题，市府嘛推出新能力2.0幸运优转新能力图卡，让学生会当学习拄到任何的问题时阵，应该用积极的心态来面对，来进一步帮助学生来稳定情绪，远离物质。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感谢收看11月25日中嘉台南电影新闻，咱再会。